是泰国进入一年中最热的一个时间段，所以必须得添加一个空调。业主的委托帮他厨房安装一个空调，同时我们也要过去监督一下师傅的工作进度。我们这就到了业主的别墅了，但是天气好热啊，我们赶快进去看看吧。现在我们的师傅开始施工了，这里面有一个空调。我们不打扰师傅工作了，就静静看他们工作吧。你看业主多暖心啊，还给饮料给我们喝。เสร็จแล้วใช่ไหมคะเสร็จแล้วค่ะ现在已经安装完毕了，我们来设置一下。สวัสดีค่ะเป็นยังไงบ้างคะที่มาติดตั้งแอร์วันนี้ถ้าจะให้คะแนนหนูอะค่ะคะแนนพวกเรา Big Housekeeper นะคะ1 ถึง 10 คะแนนพี่ให้เท่าไหร่คะให้เต็ม10เลยให้เต็ม10เลยโอ้ยขอบคุณนะคะ经过1个小时终于我们的任务完成了哪位业主需要我们大管家的协助请联系我们快来做我们的省心业主吧我们下期见